邪，你终于来了。闷油瓶，是你吗？见到我高兴吗，我的小无邪？你是谁？我认识闷油瓶，不会说出这种话。我是张起灵，我是小哥，我是闷油瓶，有区别吗？因为你的好奇心害死了多少人，其实你根本就不是为了来救我，你只是想知道终极是什么。我真的只是想来找你。住口。既然你那么想知道，那我现在就告诉你答案。在这里，你已经死了。当初你为啥不把我带出鲁王宫？吴超人，你还真舍得把我扔在沼泽里啊！你和那三叔一样，都不是好东西。小子，还我头来！吴老板，我不想死。不是，不是的，不是我害的。老吴，都跟你说了，你摸过青铜树，就别乱想。其实，我们这些人只存在于你自己的世界里。小三爷，你大胆的往前走，别回头。真的是你。这些东西都是你自己具象化出来的。这么快就不要我了？你和我一样，都是阴人。今天你必须死。
活得够久了，可以死了。快走，门就要关了。好，我们一起走。那你还要留在这儿？哥，天真，快出来呀，没时间了。老板，十年未到，我的使命还没有结束。管他十年，我现在就要带你走。快，再不走就都出不来了。跟你走。你他娘的给我出来呀，快呀。谢谢你还记得我。出来，你给我出来。外面雪崩了，再不走全都埋在这儿。先走，抗野我另寻出路。